今天是泰国行第17天的行程，我们要从大城坐火车去曼谷。我们买的是慢车，票价一个人才15元，特快车票价一个人要300多元。2只纯白色的猫咪，在泰国大名府火车站里面。发生临时状况，本来是在第3月台，现在改在第2月台登车去曼谷。临时状况发生了，现在正在广播，赶快，我们也要赶快过去了。Thank you。Mango， 好 ，Thank you。临时改在这边。我们没有。我老婆去问一个会懂华语的人，怎么样？他怎么讲？他说没有座位。没有座位，随便坐了哈。所以好。好，谢谢。火车开动了。人都还没有站稳，火车直接就开了。他让我们特别过来这边坐，这节车厢是给他们的，好像是贵宾还是公务人员坐的。对。现在开始要检票。这一节车厢前面都没人坐，只让我们这些旅客坐。有厕所，在这一节车厢的后面啊。在一节车厢的那个后面，对不对？这是在泰国坐的火车上面的木质地板。我们现在在邦苏地铁站，准备坐地铁了。奇怪，这个啦 S， 我们要住到这里 BL17。我们饭店就在这附近。BL17啊，好 ，OK。好，走了。英文现在是这里，我们要去 B17。就按17。然后28泰铢，这是泰文的吧？对，所以你按到泰文去了，没关系的，反正我们就知道 B17啊。对啊，就28块啊，一个人28啊。再来。人很多车厢里面人很多